第二次打完，你觉得有在进步点吗？有。你进步的感觉是怎样？白天精神更好一点。对。那还有什么感觉？睡得比较深沉一点。有。那还有其他的吗？身体比较轻松一点。有其他的都有。哎，慢慢变好，算蛮明显的。是好。你有讲过我有打镭射可以帮助睡眠？以前没有讲。所以他出来做的时候，只是不可能就要试一试，这样心态。对，应该效果还算满意吧。好，先第一次，第三次好。